片现身，练团是艺人李心洁飙唱经典作品《裙摆摇摇》，让现场媒体不自觉都跟着舞动。倒数三天就要开唱，度日如年，那么严重。肯定是不会睡得好的，我就一直很希望赶快跳上舞台。刚的练团完全看不出紧张的感觉，我当然不会让你们看出我紧张。说没压力都是骗人的，毕竟他阔别歌坛20年了，宣传行程也是马不停蹄，日前登上小 S 节目，然后他说，哎，你有很多头皮屑。小 S 记仇记到现在还说关系越来越淡，渐行渐远吗？我那天真的被小 S 逼到有一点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马来西亚的那个节奏非常的慢，所以呢，那时候跟他们在一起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我自己不知道怎么表达自己，因为他们说话的那个速度实在是太快了。原来只是因为后来李心洁离开台湾转战影坛，大小 S 在主持崭露头角，才慢慢断了联系。而他也被问到台湾场馆那么多，怎么会选择北流？我不敢去看北流，因为我觉得太大了，我心里压力很大。但是小林姐就跟我说，你就去看一下嘛。我一站上那个舞台，我就爱上北流了。北流董事长黄玉玲力推邀约，不免让人联想到日前总统参选人柯文哲想到北流办募款演唱会却被婉拒。黄玉玲后来也在脸书转贴场地租借限制，强调优先提供流行音乐类或文化艺术类活动之租用。黄玉玲力挺李心洁，音乐优先，不言而喻。TVBS 新闻庄启源寻台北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